第一次吃到土鳝鱼，好明显的蒜瓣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在武侯祠旁边探一家中餐店，这家店开了很久，人均消费70-80块钱，荣源餐厅，跟我走吧。这家店在一个3岔路口，它这上面直接就是居民区啊。对，就是原来的老小区。哎，小桌啊，坐小桌啊，我们人不够，人坐不下吧？先拍嘛，拍了再那个4位。这菜单质感还是不错。哦，鱼都是空运过来，怪不得贵啊，100块钱一斤，确实不便宜。然后你看它这猪肉哈，用的好的猪肉。这个鱼好重啊，这个鱼一条。烧出来吗？蒸出来？它清蒸出来的，有辣味儿，有白味儿。来一条嘛，来一条。干鱼。是活杀的吗？还是冰鲜的？现打现杀。现打现杀。哦，好，来一条。红椒牛肉丝炒一份儿。活宝鳝丝65块钱，有好多了这里面。咋说呢？就拿个盘子一盘。哦，好嘛，好。来一个鳝丝吧。来一份儿，来一份儿。精选土鳝鱼，是农村收的那种土鳝鱼，收的嘛。活宝腰花儿来一份嘛，就这一层嘛。现在就上嘛。啊，现在就上。那我再看下嘛，再看下菜单。好，你看这些原材料啊，第一个是鱼怎么来的，都写了的。以后我们菜单上面第一页也要写鱼是怎么来的。然后你看这上面猪肉啊，都是屠宰场拿的。然后牛肉的供应商，它相当于是把供应商公示出来了，我觉得不错。我看一下，它菜都不多，8个、11个，加个汤17个。啊，有的没有上。有的没有上菜单啊，好，吃饭吧，尝一下鳝丝。这个用的应该是小米辣，加姜丝，加鳝丝，加点芹菜，加点葱之类的。先尝一个鳝丝试一下。大家看这个鳝丝啊，这个鳝丝说是鳝丝，其实它是横着切的，横着切的黄鳝能够切出丝来，黄鳝一定要大。这条鳝丝的黄鳝的话，我估计得有2两。先尝一下味道。好紧实啊。哦，这鳝丝特别紧实，入口呢就是小米辣的和姜配合的香辣味，没有什么汁啊。这个菜急火爆炒出来了，它这个爆炒应该是这个鳝丝是下了锅，用高油温醋了一下，然后出来调的一个味，然后再炒的，因为它不带汁。不错，我看一下分量，我猜的可能猜的不准，这个鳝丝的分量大概有个3两5的样子。活鳝鱼刮出来的出成率是60%到70%，像我这刀工不好的，刮出来只有60%。再就是这个鳝鱼略带一点点土腥味，其实买回来了之后放在桶里静养一段时间，不需要太长，10天半个月就够了，它的泥腥味会吐掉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鳝鱼比较瘦，没有什么脂肪，再就是它的身上带黄色的东西啊，最直观的是吃到嘴里的感觉，脆，咬进去它弹牙，这个一吃就是真正的土鳝鱼。它炒出来这个刀口的地方，要么凹进去，要么凸出来，这边是凸出来，这边是凹进去，绝对的新鲜鳝鱼。下一道火爆腰花45，尝一下这个腰花。首先这个腰花呀，这个腰花我先说好的地方。这绝对是人工切出来的，不是机器划出来的，绝对。唯一有一点点就是这个刀工还可以更精进一点。后面的话，我们刀工啊、料汁啊，全部都会开源出来的。就是好的东西我们跟别人学，然后我们做的好的东西也分享出来。大家觉得有用的话就看一下，先尝一块。这个腰花跟我们自贡的不一样，这个是在锅里面划了个油，然后跟莴笋炒，但是价格好便宜啊。我再看看分量，这个腰子呢比较少，就是4两左右的新鲜腰子片出来的，加了点泡椒，吃起来是咸味的。然后这个腰子呢，它码的芡比较重，从这个芡上面来看，应该说码的芡是红薯芡，因为红薯淀粉吸水性特别强，码红薯淀粉的芡下锅爆腰花，一定要火大油多，才能让这个腰花瞬间成熟，瞬间脆。这个腰花的口感吃起来偏柔和一些，这个油温应该是不高的。这个菜的调味呢，对老人、小孩、对外地游客非常友好。它这是景区附近嘛？对，符合它的定位。好，红椒牛肉丝55，这个牛肉丝我先吃一块再说啊。我尝尝这是什么红椒。
这个是小米辣，哇，这下给我辣的，我吃了辣的，你给我倒烫的嘞，大哥，有没有凉一点的？我们继续说一下牛肉丝吧。这个牛肉丝呢，我觉得还是刀工上的问题，切的是顺筋，口感上面绵。牛肉丝辣度不高，就是一个家常味的一个小炒。这个辣椒切的这么大，我估计是为了配色，不让顾客把这个辣椒的味道吃进去。包括那个鳝鱼也是这样子。这个牛肉丝分量我觉得正常，55。现在牛肉又涨上去了，好多牛肉的部位批发价现在要40多。那我觉得这个牛肉丝从牛肉上面来看有性价比。这道菜比较家常，家常风味比较浓厚。然后刚才大姐上了一个豆腐粉丝白菜，估计是放在桂鱼里面的。鱼来喽！这个桂鱼它是打了一个花刀，打得比较深，这是刺少，肉鲜嫩。刚刚听大姐介绍啊，它是蒸出来，还有个料汁淋上去的。我们看这个鱼啊，下面张得特别大，你看这里爆开了，这个肉这里是爆开的，它是太活泛了，胀开的，所以这条鱼确实是新鲜的。再一个，这个眼凸出来了。如果说你去吃菜的吃鱼的话，眼睛在原来的位置没有动，然后肉上面呢也没有炸开，那这条鱼最起码都是冰鲜的。先尝一下鱼肉怎么样？哇，蒜瓣肉，你看，一看就是蒜瓣肉。鱼肉比较鲜美，比较鲜活。啊，这个蒜瓣肉你看，好明显的蒜瓣肉。我尝尝这个辣椒怎么样？这个辣椒比那个油好太多了，应该就是一个自己做的泡椒，或者是定制生产的一个泡椒，里面有加姜蒜一起炒，然后调的一个汁。下面黑色的哈，应该是酱油，自己调的酱油，自己调的辣椒，然后清蒸出来摆在上面淋个汁，下面开着火继续吃，吃完之后可以烫菜。这个肉质吃在嘴里的感觉呢，就非常的鲜活。我现在先蘸一下汁试一下。我觉得他做这个菜还是为了迎合外来的朋友。辣椒呢微辣，下面呢一直灼汤，鱼呢比较鲜活，有辣的有不辣的。烫点这个豆腐试一下，再来点粉丝。我倒是觉得这个有一个小小的一个点，就是这个菜加上去的话，加多了会开不起来。诶，这么快就烫熟了。好烫啊！它有一个点没有讲到，上面飘的这层油啊，它是猪油。如果不是全是猪油，至少里面有猪油的含量。因为猪油做鱼特别香。这道菜的味道呢，不显一个材料的新鲜，然后口味上面就是一个家常的一个菜，包括我们自己的很多菜也是家常。然后它这里只有18张台，做翻台上面做得很好。这个台布你看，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，套了10个袋子。是不是意味着一天要翻很多台？然后它这个家常味做的不错，味道、材料什么都比较新鲜，特别是鳝鱼，鳝鱼给我的印象非常深刻。我们出来探店这么多次，第一次吃到土鳝鱼。这家饭店的菜品还有价格，我觉得在我吃过的所有景区里面，我心目中如果是100分的话，至少能达到80分。行，我们先吃饭吧。好，吃完了我们去买单。2号的306。306多啊。好。好。现在我们买完单了，我们总共是4个人，306。看这家店，我发现了一个很有趣的事情，它的厨房特别小。厨房虽然小，但是里面的布局动线非常的合理。然后他们的备餐工作做得非常的好。再就是他们为翻台做的这些准备也做得非常好。就是他那个从细节上看，那个塑料的台布，对，下面一层10几张，吃完一桌直接收掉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细节，它这个细节就是他们的服务员会进去帮忙切菜，会进去到厨房里面做一些事情。他基本上就是草木皆兵在厨房里面，这个效率就非常高了。他家的菜品呢，就是偏家常味。在景区来讲，他这个店的出品、材料、价格，我都觉得很适中。如果你正好来武侯祠旅游的话呢，他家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有辣的有不辣的，对很多大部分朋友比较友好。再就是我们这个探店的账号，我学到的这些东西，最后把它
好好整理一下。到我们下方这个账号郑子霞餐饮管理咨询会放在这里做开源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赶紧关注起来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